我之前被这个锯到手，你被这个锯到手过？也不是什么太大的，就是，这个东西在转的时候它很危险，就对是可能那个时候在想一些事情，对，然后手肘有稍微去被它撇到过。真的假的？对啊，还留着伤口吗？没有啦，就是其实已经好了，就是这边的指甲有裂掉，对然后这里被削掉一块肉这样。哇，还好你不是整个手臂不见了。对啊，就是其实做这个行业做久了，就是一些老师傅很容易少一根手指头。像那个、啊，这个是钉枪，像这个它就会拿出一根钉子。这个一根钉子。哦，你这样你觉得你有算认命的感觉？没有，我可能之后我爸比较不忙之后，我会想要尝试一些新东西。要是这工程领域吗？我其实一开始是想要当厨师，那你也太跳了吧！只是后来就因为家族产业嘛，做自己家的产业其实比较轻松。